铜线都已经烧毁的电机还有维修价值吗？在国内的话，肯定没有师傅愿意帮你修，他们只会直接劝你买一个新的。然而在巴基斯坦，经过巴铁师傅一番炸裂的维修过后，电机就能恢复到出厂时的性能。他们凭什么能做到变废为宝？答案就隐藏在卡拉奇的这家维修店铺里。而眼前这个电机就是今天要维修的主角。由于年限太老，加上高强度使用，电机最终还是承受不住烧毁了。师傅将两边的端盖拆卸出来后，就发现里面的铜线已经烧得发黑了。想要将这样的电机给维修好，首先就要将里面的铜线全部拆除，一会给它更换新的铜线即可完成修复。由于巴铁师傅一天也是要维修几个电机，拆卸铜线这种活也是很轻松的，只需一把钳子即可完成这个过程。铜线全部拆除后，下一步就是裁剪绝缘纸。绝缘纸是安装在定子凹槽内的重要部件，它能隔绝铜线和定子之间的接触。绝缘纸裁剪完成后，还要将其插入定子凹槽内，每个凹槽都要嵌入一张折叠好的绝缘纸。铜线如果直接接触到定子，就会导致短路，而绝缘纸能够有效地隔离它们。绝缘纸安装到位后，由于以前的铜线已经无法使用了，所以师傅也是利用绕线设备，将新的铜线绕成一渣渣的形状。在绕制过程中，师傅需要保持均匀力道，防止绕制时铜线过紧或过松，避免线圈间隙过大或叠加不均。将铜线绕成线组后，接下来就可以将它安装回定子里面了。师傅将线圈推入定子凹槽内，这个过程需谨慎小心，确保绝缘纸都能将铜线包裹起来。紧接着使用橡胶锤轻轻敲击，使铜线都紧密贴合在凹槽里。铜线绕组都安装完成，还要使用绝缘纸将每组铜线隔开，避免出现任何电气故障。由于电机在运行时会产生震动，为了避免铜线产生位移，师傅还要使用尼龙绳将其捆绑起来，从而保证电机的稳定运行。这一边处理完成后，接下来还要将铜线进行梳理，每组梳理出来的铜线都要套上绝缘套，避免铜线和外壳直接接触。铜线全部梳理完成并缠绕好之后，紧接着还要将绝缘漆倒入线圈里。绝缘漆能够在铜线表面形成一层均匀的绝缘膜，防止电流在铜线之间流动，避免短路和电气击穿。至此电机的维修就算完成了，接下来就可以将端盖和转子安装回去了。由于拆卸时转子和端盖也是连在一起的，所以安装就显得尤为简单，只需将其放回原位，拧紧螺丝即可。接下来就可以将电线接到对应的位置，这个过程相对简单，只需先拆的后接，后拆的先接即可。为了确保电路没问题，师傅还进行了通电测试，只有通过检验后，电机才算正式修复完成，真是太厉害了，为巴铁师傅的精湛手艺点赞。